哦，对，真的是鸡汁全餐。对啊，所有的料理都有，像这个笋子也有，这个面线也有。但是我现在就要来解剖这只鸡了。你看，哇，这个皮，这个肉，哇，这个鸡肉，哇！你不会，哎呦，看到了，看到我的脸。你看这个皮，哎呦，更大的皮，更大的皮，完整完整。哎，我想要现在就吃吃看这个皮会怎么样。你可以先吃啊，应该可以吧？我剥掉喽。还有一个腿再剥一点，再可以补一个料吗？鸡皮，鸡皮。哇，你朋友啊！好微波，我吐在我脸上。你搞丢！你吃一个，什么意思啊？他吐火。可是对不起，你不刚好加胡椒下，你会把它呛到。你完蛋了！你会被网友骂。哎，这鸡皮真的够脆够入味哎！你看，你看，我这样碰得上低，不要气哦。吃鸡就是要吃鸡皮，又脆又好吃。哇！我跟你讲，你讲一下吃鸡皮，它好香哦。我跟你讲，为了以防你这个事情，我刚才已经有拿一片了，透光先放脸。干嘛？你会对付我吗？我不会啊。哎，好酥哦！是不是又皮又脆又入味？坐下来一直真的很累。哦，谢谢谢谢。这鸡胸肉也很嫩诶，很嫩对不对？味道够，很入味。对啊，很入味，味道很好啊。所以刚刚那桌才说，哎，他们来就吃2个，而且还是在地的哦，在地也会推荐朋友来这边吃。其实对面那个光头也是个老板，他在台北有一家很有名的热炒店。你可以不要叫人家光头吗？光头，你可以啊，冰头，平头平头，手艺也是很好，所以他介绍的东西就是一定好吃。真的、哦，所以是真认识，真的认识啊。最喜欢吃的就是咸猪肉。咸猪肉，对哦，他们这个咸猪肉也是在那个炉子里面烤出来的，所以它的皮其实也是酥的，因为老板对那个火候很讲究。它的山猪肉是偏甜的，真的、哦，很甘甜，有一点吃香肠的味道。哦，有哎，我们刚说鸡汁全餐，哦，对对对对对对，这个面线来一定要点，它是混的，这是鸡汤嘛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我跟龙师傅比较有默契。你也太快了吧！什么叫做你跟他有默契？哎，我就问你啊，你刚刚放在碗里面，你这样淋汤，他要拍什么？他又拍不到里面。拍汁往下滴就好。什么烂默契？我觉得这比猪脚面线好吃哎。对啊，因为你这样整套吃下来又舒服又享受，再吃一下这个笋子也是鸡油焖笋，你看这个汁，哇，这条不一定很好吃。那是鸡汁吗？对啊，他用鸡汁去焖这个桂竹笋啊。你试试看。你看我跟他才有默契。对啊。碗里面，我跟你讲，我教你，碗里面是要这样放，你要洗一点，你要洗，要这样，要这样，要这样，它要这样子。往往久久。那你刚才这样拿给他看，然后这样，他要拍什么啦？